外，车辆的安全性能也得到了全面的提升，配备有多种安全防护措施，标配了蠕行啊，还有防滑坡功能、驻车安全保障、油门防误踩等等，确保行车安全。其实智能化也是它的一大亮点，通过集成多种智能驾驶辅助系统，实现 OTA 的升级、远程锁车、车辆状态查询、远程解锁、远程空调控制等等先进功能。不仅提高了运输效率，还为驾驶员提供了更加舒适便捷的驾驶环境。作为陕西商用车重磅打造的全新的新能源轻卡平台，智越 i300呢共有18项的功能提升，从可靠性、操控稳定性、自重、综合能耗等等方面都进行了全新的升级，并且呢实现了整车真正意义上的真的免维护，全生命周期呢可以节省保养费用超过1.5万，极大满足了现代物流对于高效、绿色、低成本的需求，也为用户带来了更多的选择。关于价格呢，我悄悄告诉您，绝对的超高性价比，86度电的车型呢仅需15.68万元，为用户造好车，给客户创财富，一点都不假。